21日，江丹尼尔代理律师发表声明，表示江丹尼尔于21日向中央地方法院申请终止专属合约效力处分。担当此案件的律师表示， ALM 未经江丹尼尔事先同意便签署了将江丹尼尔专属合约上的各种权利有偿转让给第三者的工作合约，这全面违反了专属合约，因此申请临时处分。他还表示，如果是引用决定，那么江丹尼尔个人便直接可以进行演艺活动。江丹尼尔表示，非常遗憾将此状况变为法律纷争，希望此次事件能够早日迅速了结。非凡娱乐实时报道。